Hello， 大家好，今天为大家介绍一下如何进行分单跟核单。首先是分单，分单的操作方法是这样子的，咱们点击找单，找到我们需要进行分单的单号，我们假设是5号单。进入5号单之后，这里有一个分单的按钮，咱们点击分单，进入到分单的这个页面。常用的分单的方式咱们有三种，第一种呢是平均分。平均分比较简单，咱们直接点击平分这个按钮，然后输入人数，点击 OK， 这个时候系统会根据人数平均分成两等份，分完了之后一定要点击确定。这个时候咱们可以看到5号单已经被我们平均分成了两个等份。 OK， 如果说客人临时反悔，说这个单子他们现在不需要平均分，想要重新再次分的话，咱们就点击这两个单子当中的任意一个，再次点击分单，然后点击右上角，这里有个撤销，然后点击确定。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订单又恢复到分单之前的这个原始的订单了。然后第二种分单的方法，我们点击分单。第二种方法呢是这样子，我们可以根据不同的人消费了不同的菜，按照菜去分。这种的话咱们就要先选择菜，比方说上面这三个菜呢是第一个人消费的，那我们选中上面的三道菜之后，点击左边的添加分单，然后剩下来这边的六道菜我们假设是第二个人消费的，那咱们点击这边有一个全选，然后再次点击添加分单，最后点确定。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到现在两个单子的价格是不一样的，他们是按照不同的菜去分的。这是第二种分单的方法。第二种这个分单的方法里面其实还有一种比较特殊的情况是这样子，我们先把它撤销。比如说同样的，上面三道菜是第一个人消费的，然后下面呢这边三道菜是第二个人消费的，然后剩余的这三个菜他们可能两个人要平均分，就两个人共同分享共同承担。那这种情况下咱们这三道菜就不用处理了，直接放在这里面不用动，然后点击确定。这个时候我们点击任意一个单子进去看一下，上面三个菜是其中一个人独自消费的，然后下面的这三个菜这边有一个两单共同分享，这个就表示我这下面的三个菜呢是这两个人去共同承担的。 OK， 这个是第二种分单的方法。第三种分单的方法其实是按照座位去点餐，就是首先有一个前提，就是我所有点单的流程是按照座位来的。比如我第一个人第一张座位上面的客人他点的是哪几个菜，然后第二个座位上面的客人他又点了哪几个菜，最后他们结账的时候我可以直接按照座位来进行分单。这个操作的方法是这样子的啊，我们点击，我们现在假设四号单四号单不是，我们看一下这个二号单这个就是按照座位点餐出来的这个效果。我们可以看到座位一上面是两个菜，座位二也是两个菜，座位三呢也是两个菜，菜都不一样。所以这个时候如果说我要按照座位来分单，咱们直接点击分单进去，在第三个这边有一个按座位，咱们点一下按座位，这个时候系统就会根据我们提前按照座位来点餐的这个逻辑去进行分单。分完了之后同样的点击确定，这个时候每一张座位上面它就分了一个小单子出来了。然后这个是一种方式，其实有很多店可能没有设置按照座位来点餐，因为他们觉得可能比较费时间比较耗时。那这种情况的话我们也可以有另外一个代替的方式，这个我给大家演示一下。比方说我点一个等取的单子，然后点击三道菜，比如说这三个菜呢是第一个人消费的，那这个时候呢我可以在这边有一个分割线，点一下分割线，然后再次点击下面的三道菜，比如说这下面的三道菜是第二个人消费的，我用一个分割线把两个人消费的这个菜呢把它分开来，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点一下保存，然后在那个找单里面我们找到这个单子，这个六号单，点进就可以看到这六道菜其实是被这个分割线把它分开来的，
然后呢，我们分单的时候，同样的点击分单，然后点击按座位。虽然说这个时候不是按照座位来点餐的，但是呢，我们有这个分割线，所以你点击按座位来分单也是有效的。最后点击确定，可以看到同样的按照座位来点餐也是适用于这个分割线这种情况，所以两种方式大家可以自由的去选择使用。刚刚讲的这三种方法是我们常见的分单的方法，然后接下来给大家介绍一下如何去进行核单。核单的话就是可能有些客人，比如我这个三号桌的客人想给四号桌去买单，那这个时候呢，我可以把两张桌子上的订单把它合并到一个订单，然后去进行支付。操作的方法是这样，比方说我现在想把四号单合到三号单里面去，那这个时候呢，我就要点击四号单，然后在这里面有一个更多，最下方有一个更多，点一下，这边有一个核单，点击核单，这个时候它会让我选择我这个四号单需要合并进入到哪一个订单，那这个时候咱们直接点击三号单就可以。 OK， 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四号单这边的菜就已经合到了三号单这里面来了，然后原始的这个四号单已经不见了，因为它已经跟三号单已经 combine 到一块去了。这个就是常见的核单的一个方法。OK， 以上就是关于我们今天要介绍的如何去进行分单以及核单。